亚谣言会把人们所恐惧的敌方军力增加一倍，正向回声会把一句话化成两句话一样。莎士比亚轻浮和虚荣是一个不知足的贪食者，他在吞噬一切之后，结果必然牺牲在自己的贪欲之下。莎士比亚老实人就是傻瓜，虽然一片好心，莎士比亚谣言是一只凭着推测猜疑和臆度吹响的笛子。莎士比亚简洁是智慧的灵魂，冗长是否浅得早是莎士比亚为失策找理由，反而是该失策更明显。莎士比亚袭起那个怪物，虽然是魔鬼，会昏掉一切的羞耻心，也会做天使，把日积月累的美德善行熏陶成自然而然而令人安之若素的家常便饭。莎士比